东哥可以着手搬家了。北京时间12月16日是一个关键节点，今夏签下绝大部分自由合同的球员将从即日起具备被交易资格。换句话说 ，NBA 的交易市场一下子多了77个可供选择的目标，这也意味着球队谈判的范围和筹码明显增加，大大提升了交易达成的可能性。其中最值得关注的就是哈登，虽然欧文也在名单之内，但独行侠此前明确表示不会交易欧文，而哈登此前则被爆出申请交易的传闻，再加上快船如今的战绩拉胯，哈登出走的几率明显更大。以下为具体球员名单。